震撼的，咚咚咚咚咚。现在通过观礼台前方的是齐尔瓦战斗直升机，可随行受夜间巡视后作战。接续会用的是超轻野战车，具有良好的机动力及打击能力，能在各种战场下执行作战任务。第三个通过的是阿帕奇，具有坦克车手战场攻击者车。紧接着在60度高空通过的是 K1直升机，主要任务是攻击相关目标，该进行快速的机动力，支援境内执行多元化任务能力。空中分队保持整齐划一的队形，充分展现我们长征队是一支有纪律、有战力的新队纪律。
的，你知道他只是故意。好大声哦！这么远都听得见啊？这么远都听得见？就知道。对啊，很近的时候在耳朵上。应该是真的枪，这个弹头没有装好，没有射出弹头。那些人是假的。啊？对，假的打的。
有鲨鱼，就只有那一家才会做定点展示。它上面没有东西啊。这个才有啊。轮子不一样是吧？
位长官、各位嘉宾，现在进场的是国军联合乐队及三军仪队，他们是专业的军礼部队，平时执行国家重要军礼及庆典操演等勤务，深获各界的好评与回响，展现我国军精实壮盛的一面。现在所演奏的是《黎明进行曲》，这首乐曲是由陆军乐队李贞志中士所设计。国军联合乐队将以磅礴浩荡的声势，为今天的大会活动揭开序幕。推动全民国防教育，目的在于增进全民国防知识及全民防卫国家意识，期许全体国民建立责任一体、安危一体、祸福一体的共识，借由全民支持，打造国家安全的坚实堡垒。成员彼此合作无间，以悠扬军乐与利落枪法，呈现募兵制以来的成果。在训练过程中，队员们更坚信太阳是我们的钢盔，汗水是我们的礼服，枪是我们的生命，荣誉是我们的信念。国军陆力建军备战，强化国防自主，以最精实的训练，展现保家卫国的决心，全面提升防卫作战效能，展示国土主权、寸土不让、民主自由、坚守不退的精神，维持区域和平稳定，守护国安。接下来，三军仪队将以整齐划一的枪法动作，配合精准走位，并搭配乐曲《黄埔军魂》做一系列的枪法操演。三军仪队是一支具有辉煌历史与光荣传统的荣誉部队，秉承牺牲、团结、负责的黄埔精神，坚持训练，从严从难。如今，我们以创新的思维，不断精进技术，发展独特性，在传统的枪法上融入新颖的动作，一样的充满心、气、神，一样的充满坚强意志，象征奋斗不懈、绝不退缩的黄埔精神。
现在演奏的乐曲是由国防部示范乐队李玉川中士所创作的《领航者进行曲》。这首乐曲节奏轻快，搭配一对弟兄排列3环队形，象征3军协同一致，相互扶持，无时无刻守护国家安全。时代的考验与挑战，中华民国才得以繁荣与茁壮。让我们以诚挚及感恩的心来缅怀先烈牺牲奉献精神。3军仪队成立至今已60余年，期间队员们团结合作，共同努力，秉持没有最好，只有更好的仪队精神，完成各项重要任务，使得仪队官士兵从中培养出高度荣誉感，更成就了一支代表国家门面的荣誉部队。演奏的歌曲是改编自知名歌手赵传的《英勇勋章》。即将呈现的是天使的羽翼，搭配一对弟兄坚实利落的枪法，象征国军在面对各种艰辛的考验，能够顶天立地，不屈不挠，迎接挑战，奋勇前行，无时无刻守护人民，幸福共好，同时也是国军对中华民国坚定不移的信念。国旗代表国家，承袭革命先烈牺牲奉献精神，才使得青天白日满地红的国旗屹立在这片民主自由的土地上，同时能够凝聚民族的向心力，在面对各种艰困环境的挑战下，带给我们勇气和信心，激励和鼓舞我们勇猛直前。随着音乐接近尾声，今日的操演
演也即将告一段落。国军联合乐仪队祝福各位长官及嘉宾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并预祝今天的大会活动圆满成功。欢迎他们进场。陆军专科学校勇士战虎队创立于民国97年9月1日，社团宗旨为发扬中华文化精神，培养传统民俗技艺，彰显国军训练纪律，培养学生成为语文文武的专业士官。曾代表陆军专科学校参加104年七七抗战胜利70周年展演，105、108年国庆大会序幕展演，106年国防部9层居民联欢晚会，107。陆军春夏威风八面，掌声鼓励。学兵群上尉连长曾彦伟率领所属60位官兵，穿着战斗各装，于中心台前方实施展旗。33化学兵群于新冠肺炎期间，协助地方政府及检疫所实施环境消毒作业，防堵病毒入侵，维护国人健康。让我们一同度过这次的挑战。33化学兵群是第3作战区的防疫先锋部队，也是全国人民最信赖的防疫堡垒。长官贵宾，请起立。明德，空军的骄傲，万象战机，都过会场。
睁大眼睛，千万不要错过哦！现在，让我们用最热烈的掌声，欢迎宪兵快速反应连带来的铁骑雄风，荣耀再现，我们掌声欢迎！首先为各位带来的是重型机车分列式，在队伍最前方看见的是由连长吴建新上尉所乘坐的宾士73敞篷先导车，以时速5公里的速度通过观礼台，140公里，有如追风逐日的骏马，是宪兵机车手最忠实的伙伴。兵力整顿后，现在已成为具备防卫、分搜、快速打击等坚强战力的战斗部队。接续带来第3个展演项目——箭头队形。在夜间或者在市区狭窄道路上，由组长领。机车手发现敌人时，以主攻在前、助攻在后实施攻击，以稳定且确实的交错技巧，展现出机车手果敢勇的心理素质，使其成为战力坚实的战斗部队。请各位长官、来宾给予我们操演团队热烈的掌声。接下来第5个展演项展现出车手对于车子性能操控及掌握快速彻底的精准度。看着机车手们以顺时针及逆时针的方向绕行，形成2个和谐的同心圆，也象征国军是国家安定的力量，与人民携手共创美丽家园。请各位长官、来宾给予操演团队热情的掌声。无论天气炎热或是寒冷，从白天到黑夜，每天的练习，所有训练会基础体能，更重要的是培养团队默契及辅助合作的。其实所训练的近战格斗技巧，操演项目区分护身刀法、徒手格斗、器械格斗及综合演练等4大项目。首先操演的项目护身刀法，注意，预备，开始。护身刀法为近战格斗之基础，其目的是在冲击地面时，利用惯性结合协调动作，以减少身体所受到之冲击力。训练时由低姿势逐渐往高姿势练习。现在看到的鱼鳔护身，是以手背开始将冲击力卸除后，顺势起身执行作战。注意，预备，开始。接下来是分为2人及3人的鱼鳔动作。紧接着是分为4人及5人高度的鱼鳔动作。训练，并使队员们有基础对战概念，以达徒手战斗、破敌制胜之目的。会以短刀击中致命处为主要得分依据，目的是为了让队员了解对战的临场及紧张感，建议提升刀术攻防技能及经验。在垫子右方的是步枪对打训练，
官兵手上所持的是模拟突击步枪的格斗棒，目前是我作战队员训练步枪。表演内容更为生动，在战备训练之余，特别邀请专业老师编排舞步，想必一定是非常精彩，并能让在场的所有贵宾们都能体会到原舞社成员热情奔放的一面。有时候咱们这边要找水。